是鲍鱼，鲍鱼，下面是，嘿嘿，不告诉你。金螺，可以。回头你自己打开慢慢拍吧。好的。这是什么啊？这个不能吃多。海螺吗？尝一个。我在喝。好磕啊！想搞一块给你尝一下。直接就来腿吗？哦，应该还是热的，应该不脆了吧？它很脆了。我们先让我把这杯喝完，我再加一杯喝。是不是很爽？生气了，小脑海，你知道吗？面不改色。败了吧？我喝多了已经。这次真败了，下次啤酒转会场的。有个人已经喝醉了。哎，真的，我脸都没红。有没有可能是你盖空腹喝的？你不是哦？你喝了那个汤？我现在就看着你嗨，然后陪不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也想。难道把你做对吗？想做的事情都要做一遍。啊，去吧。我采访你一下，你要说什么？上次我讲谁暴食，对不对？这是我。但是我问你要不要去吃冰棍？刚才你问我要不要吃冰棍，那你是馄饨吗？今天是意外，今天没到位，今天是这个酒可能。不。我今天还是到位了。有一个灯。我跟你讲，平时喝酒都没有什么意思，尤其是在该喝酒的时候喝酒。哦，那个什么 K。